早上好啊，宝宝。是被阳光所唤醒的清晨，睡醒优米宝宝就过来陪我了，真的超级乖。趁着今天的好天气，给我的小窝也换套衣服，睡醒来口冲能冰饮料，真的巨爽无比。今天吃青椒炒鸡胸肉。在备菜的时候，手和桌面难免会溅到很多水渍，需要及时清洁。最近发现了这款香味和质感都在线的纸巾，洁柔黑 face 灵感香氛系列。它有2款香味，这款是沉香，但我个人更偏爱松香一点。在擦拭后，感觉手都伴随着淡淡的松香味，像一个天然香薰，让所处的空间时刻保持清新。闻着空气中的松香味，一整天的心情都更好。接着再用淀粉给鸡胸肉搅拌均匀。现在平时越来越喜欢做饭了，因为会有一种小小的成就感。在饭后我也会用它擦拭，它所带的松香让人很放松。3层加厚，韧性很足，湿手擦拭后也不会破，一张就能擦干，还不会留下纸屑。普通纸巾用一次就摊了，这个完全不会，一张抵3张用。过年吃饺子，酒酿馒头，明天可以当早饭吃。在日常洗完脸后，洁柔这款纸还能当洗脸巾来用，又实用又有性价比。简单的物品，可靠的存在，这就是我理解的生活质感。晚安，早点睡。